錯啊，很方便，可以讓小朋友就是有一個地方可以活動，然後放電這樣。這邊的話，教玩具很多，然後可以讓小朋友嘗試不一樣的發展，有大肢體的，也有小動作的，對啊。那其他親子館其實每一個都還不錯，都有他們的特色主題。覺得這裡就是蠻特色的，因為這邊是以那個園藝為主題嘛，那蠻多就是其他親子館沒有看到的玩具，木頭的啊，或者是其他的相關的玩具這樣子。我想親子館呢，對我們呢代表的不只是一個空間的意義，它其實代表着家裡面不一樣的人對於孩子之間互動的一個大的環境跟可能性。所以我們看到了這個新的一代在照顧孩子的全家投入的過程，已經跟過去完全不一樣了。所以整個親子館給我們的精神就是全家，甚至阿公阿嬤、姨姨伯伯都會當台家族，咱做伙來期待囡仔在足豐富的環境內底，會當有足好的挑戰，有足好的學習，個足好。不港人甲伊鬥陣的互動。2012年的時候，其實在大港地區登革熱非常的嚴峻，那所以在這附近很多的居民就開始種所謂的香草，所以我們北區親子館其實就用在地的居民，而且香草的部分以這個自然的為主要的主軸，那再加上園藝的本身，讓孩子吸引的五感的部分，視覺、聽覺、嗅覺、味覺以及觸覺，而且從香草的部分也可以入自己的一個料理。我們從北區親子館的一些親子廚房的部分，也可以都做這樣的一個相關活動，都引起親子之間非常熱絡的一個熱烈的反應跟回響。所以我們在北區親子館是我們在地以園藝為特色的一個親子悠遊館。它這個活動中心的建築物哈，它很特別，就是1樓我們大合里在用的，就是辦一些公益活動啊哈，而且大型的。那2樓是日照，現在日照哈嘛是應該是講哈，咱的長照3.0嘛哈，很應付哈咱現在的需求嘛，因為都是老子化嘛。那親子館也很特別，啟發小孩子的他的那個應該啟蒙啦哈，因為他還沒開幕之前，他們都在我們樓下哈。我看在眼裡就覺得，這個親子館是真的是我們現在很迫切需要的哈，因為較早攏是一種阿嬤顧孫，因為生較少嘛哈，家長來顧這囡仔，他們一起遊戲，我是覺得這個很好。掌握施政3分鐘，台南進步向前衝。2、1，北區親子悠遊館溫馨開幕。我們今天非常開心哈，可以一起到我們北區大合里成立我們親子悠遊館，那也是我們全市第13處的親子悠遊館。非常謝謝我們台南市議會的議員的幫忙跟協助，讓我們的政策呢可以一直的推动下去，來成就我們青年家庭減少負擔，而且呢可以受到政府政策的這個幫忙，讓他的小朋友可以有一個很好的空間來活動。在辦理親子悠遊館的過程，包括設計還有委辦，我們給這個昆山科大莊副校長他們的團隊來接手各個設計的項目跟課程的安排，我想是最適合我們台南市的市民。北區的大合里的這個親子悠遊館已經開幕了，歡迎我們的家長、小朋友、大朋友，大家一起來。廖是今個歡喜看1月9號的中嘉台南電新聞。但市長吳惠貼上午將對台北市長蔣萬安首次宣布營養午餐免費政策時，認為該做法有買票嫌疑，引發外界注目。想要到下晡3點外，吳惠貼馬上召開記者會，正式宣布台市所有公私立各中小學的營養午餐將全面免費。對此，市府預計將投入16億的補助經費。
我記得蔣萬安的祖父顧總統蔣經國先生曾經有談到，買醋的錢不要拿來買醬油。11月份就要選舉了，9月份開始實施，這個有非常大的政策買票的嫌疑。即講台北市長蔣萬安的營養午餐免費政策有買票嫌疑，同一天下晡，台南市就宣布營養午餐嘛全面免費。台南市決定了，從今年9月1日開始，我們對於營養午餐也必須採取這個補助的方式，就是營養午餐免費的方式。黃偉哲表示，因為太濟受買愛的壓力，各縣市嘛造成比較的壓力，營養午餐免費的議題已經政治化。在潘多拉的盒子被打開了之後，你如何不跟？你如何做？才不會被人誤解，才會回到冷靜的政策面討論。教育局統計，午餐補助受惠學生大約14.2萬人。根據着調查，各項午餐收費無同款，每一個人平均落在咧50塊到65塊之間。市府經過討論了後，決定以合理的40塊作為標準，所以總共補助經費大約16億。政府預算大體是有限，而且這幾年台南市政策的開始。剛剛開始重大的公共建設，例如我們的捷運要開工，第一條捷運要開工；例如我們的鐵路地下化要繼續延長第2期的工程，還有許許多多重大的建設。但是我們沒有辦法，就必須會排擠到這些建設。犧牲台南市的重大建設，黃偉哲批評台南市的財政狀況已經相當困難，今麥還閣愛動用第2有備金來支援該政策，分出資源來進行無差別補助。那我們真的是想試問，台北市到底要炫富到什麼時候？台北市到底要拿多少這個沒有真的實質的這個所謂的福利政策買票的政策，來跟其他全國其他縣市炫耀到什麼時候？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因為眷村過年時攏會包水餃，象徵元寶、平安甲團圓。對厝南區民德里甲社區發展協會佇里長甲理事長的號召，9號嘛邀集社區的志工提前來包水餃，一方面趁高麗菜大出來幫助農民，另外嘛借此關心時代長輩佇遮爾寒的天氣，獻上溫暖甲慰問。天氣寒冷，為關懷社區的獨居長者，甲啲弱勢族群，台南市南區民德里甲啲社區發展協會，佇里長甲理事長的號召，邀集社區的志工共同佇個活動中心來包水餃。里長陳瑞華表示，因為目前正是高麗菜盛產的季節，包水餃不但會用來幫助農民，而且可用來送予社區的長輩，表達關懷。因為現在高麗菜非常的好吃，也要這個響應農民這麼辛苦的種菜，然後再來呢，因為我們的關懷據點都會來做關懷我們的獨居長輩或中低收入戶的這些關懷用戶，所以呢，借由這樣包水餃的一個小課程，然後我們去拜訪我們的長者，然後表達我們一點心意。我想新的一年懷着感恩的心來謝謝我們的長輩一路上對我們里辦公處還有關懷據點還有社區發展協會的支持，那就借一個小小的心意來大大的關懷。這個活動包水餃，還有由我們志工一起來把這個完成，然後把這個水餃分送給我們社區的長者，然後或是獨居的，大家都有那種向心力，一起來完成。大家也都是包得很高興，每個人包的樣式都不同，可是也代表着我們大家每一個人的愛心。社區準備了20多斤的料以及10斤的水餃皮，因為兩隻皮無夠，上午大約包了600多粒的水餃，分別送予社區的長輩、獨居長者、甲啲弱勢族群，一直到中晝才全部來包完。而且現包現煮，分享予在場的志工甲啲長輩做伙來品嘗，展現眷村年節，大家做伙包水餃，象徵元寶、平安甲啲團圓。台南新聞林根採訪報道。
台南市刑警大隊專案小組經過幾啊個月修正，正式宣布偵破一件槍炮案。其中查扣槍支當中有一款真成手機啊，不過將手機啊拗的所在展開以後，竟然是一支手槍，而且可以當裝2發的槍支，造型相當罕見。全警方拄來將2名嫌犯移送法辦，嘛親自追查手槍的流向。台南市刑警大隊鎖定這名男子在成化徛街，將伊逮捕，因為伊涉嫌違反槍炮管制條例。經過查扣，找出這支外觀親像手機啊形狀。經過警方將拗的所在展開，竟然是有殺傷力，會當裝2發槍支結構的完整手槍。查緝關嫌及陳顯2人到案，現場並查扣卡片型折疊手槍1支。平面型折疊手槍1支及子彈2發等證物，全案依違反槍炮彈藥盜竊管制條例移送台南地檢署偵辦。根據警方了解，嫌犯是對網絡購買手機啊造型的七套米，佮再來改造賣予別人。每一支手槍會當賺2萬到5萬不等，所以警方拄來將嫌犯移送法辦，嘛翻到手槍已經流入市面，將親自追查相關的來源佮流向。台南新聞軍籍採訪報道。台南縣新豐廟7號半暝，總理一名男子先是擾亂五營，將烏靈旗拗斷，甚至點火燒龍頭拐，鞭打天公爐。對此，廟方隔工調監視器表示，唔知嫌犯甲廟方有啥物冤仇，要破壞神明的物品來出氣。警方表示，已經掌握涉案男子，正在追查當中。縣新豐廟廟埕雄雄出現一名男子，先是破壞五營將軍廟內的靈牌，佮手提棍仔一直拍掛佇咧門口的龍頭拐甲天公爐，拍忝嘛，也佮坐落去休困，最後甲烏靈旗拗好斷才離開。不要在外面那個公共空間隨意破壞東西啊！一般是沒有得罪什麼人，可能就是喝醉酒，或者是有一些壞習慣的，然後導致他們會做這種動作。嫌犯的犯案過程攏互門口監視器翕下，也毋過廟方對嫌犯並無印象。根據地了解，烏靈旗是新豐爺的法器甲權力的象徵，用佇咧巡查、掠鬼、驅煞、處理陰陽兩界事務。龍頭拐至少50檔歷史，象徵着權力地位，是帝王式的法器，攏相當珍貴。廟方起價馬上報警處理。已調閱周邊監視器，掌握涉案男子影像追查中。未有事先有調，這個檔就是講廟的五營軍，也是這個烏靈旗這個兵將數可能食無夠，因為要歲末年間，這就是伊的照力。民俗專家指出，應該是廟中五營兵將烏靈旗因兵因將，兵馬糧草不足，建議廟方會當請示主神，滿足需求。警方是會調毀損追偵辦，將涉案男子來追查。台南新聞社會採訪報道。旅遊景點、私房秘境攏底家，特色美食百里栽，生活時事搶先報，中嘉新聞週報，深耕在地，放眼全國，掌握最新地方資訊。每週6下午1點，就在高雄都會台。114年度總統盃 AI 素養爭霸比賽頒獎典禮，日前佇大台南會展中心圓滿閉幕。在全國124支決賽隊伍當中，台南市代表隊表現優秀，所以市長吳惠鐵特別頒獎表揚，並肯定教育局的超前部署，讓台南落實 AI 的人才培育甲數位並權。總統盃 AI 素養爭霸賽，台南隊由佐鎮國小、南華國中、金寮國中、新市國中、開元國小、義在國小總共6號選手代表參賽，得到優異的成績。市長吳惠鐵特別出席頒獎典禮，表揚每一位學生選手。小朋友各1份，各1份。對於科技教育的推動，其實
只要有心就能夠有成果。那謝謝我們各位老師，謝謝老師的指導，家長的支持，最重要的謝謝同學的努力。在政策面呢，我們謝謝教育局能夠超前部署。記得在2022年11月 ChatGPT OpenAI 開始發布 ChatGPT 3.0 的時候，那個時候就我們是最快，台南市是最快反應的城市那在2023年的3月、4月就已經開始在部署這個科技教育了。然後所以不僅是 AI 如此機器人也是這樣子機器人跟 AI 的結合更是應該要這樣子。因此呢，特別謝謝各位校長跟老師的支持。我特強調，市府團隊持續以推動智慧學習城市為目標。台南 AI 定時設計教育對接 AI 新時代建設國家環境，特別是 AI 人才培育是第一個系統性落實城市。教育局長鄭成輝表示，在所謂平權的國家前提下，台南超前部署行在上頭前。這次比賽無共因傳統的定時設計比賽，參賽選手必須要在2點鐘內撰寫定時收集數據，設定無共的參數，訓練出家己的 AI 模式。台南的學生在比賽過程中表現優良，得到佳績，值得肯定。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配合全民運動政策推動，台南市開3億外在安南區所興建的全民運動館，目前工程進度超前已經85%，預計4月29完工。同時，因為運動館的設置高雲仔中衛區，對增加當地生活機能、持續吸引科技產業加民眾的進駐，攏是一大優勢。位於安南區的高雲仔中衛區是台南市第一座集團示範社區，訴求低密度開發為特色，結合生態綠地加自然水環景觀，吸引不少南科產業人才進駐。加上市府開3億外在這興建安南全民運動館，目前工程進度已經達到85%，預計4月29完工。對滿足無共年齡層的運動需求，提升當地生活機能，甚至帶動房地產市場的交易，攏是樂觀穩定成長。維持區域的一個行情，主要還是以生活機能為主。對，那我覺得我們九份子這邊現在目前欠缺的就是這一塊，就是人都已經進來了，但是生活機能它還沒有到一個很完善的一個程度。那我覺得國民運動中心其實完工之後，對我們這邊的生活機能會更加有幫助。那對這些學區啊、家庭的客人啊，對也會是一個比較好的去處了。根據市府地政局統計，2005年台南市移轉棟數上懸就是安南區，其中高雲仔中衛區的人口成長正是數一數二，加上現在還有全民運動館的優勢，對帶動安南區的發展相當期待。全民運動館裡面呢，我想除了籃球場、羽球場以外，那特別有瑜伽教室、多功能教室、體適能訓練中心等等。會使講非常的豐富啦。重劃區呢，相信除了9份子的國中小雙語學校以外，那再加上全民運動館，絕對會帶領我們安南區可以更加的發展，更加的繁榮。無論現況南科外溢效應如何，不過安南區人口持續成長正是事實。相信在全民運動館周邊的水環景觀主體將持續吸引注目，成為台南邦市有長線支撐力的區域之一。台南新聞阮吉採訪報道。因應世界趨勢，台南市觀光旅遊局日前發表3條全新集團旅遊的行程，主要為永續旅遊再創新的里程碑。同時嘛，宣布河頭埤風景區完成全台灣頭一個風景區旅客碳卡價計算，並且取得國際黃金標準碳註銷的證明，嘛代表台南永續旅遊的成果正式迎合國際標準。市府觀光旅遊局即屆推出了3條集團的遊程，分別鎖定生態的體驗、文創城市的探索，甲特色溫泉文化等，全面採用集團的園區，結合在地食材甲環保的旅宿，讓旅客佇咧兼顧文化甲自然體驗的同時，
會用比一般家己駕駛前往旅遊來減少46%的碳排放。我們已經認證好這3條路線，未來再搭配就變成3×2=6，然後再加上明年再申請，就可能至少12條減碳的路線都可以有這個碳抵減的這個存在。因此呢，特別謝謝，不管是企業的現在在 ESG 報告裡面的組織行為，或者是這個我們自己個人的一個對於環境的許諾，我都很推薦各位能夠來到台南，用我們這樣子的一個方式，經過這樣的認證的一個流程，那吃在地，然後玩在地，然後用碳排量最低的一個方式，很輕輕鬆鬆、快快樂樂、從從容容、游刃有餘的做好你的行程流程。所以說我們很期待各位能夠在未來呢，台南是全台灣第一個城市，現在也是全台灣第一個做這個獲得 GS 減碳認證油程的城市。這個旅程規劃由台灣觀光創新協會輔導業者進行碳足跡的計算，以着每位旅客坐上虎頭埤，敢若產生0.3公斤的碳排，和虎頭埤嘛成為全台第一個完成景區的碳盤查，並且取得國際黃金標準碳註銷證明的場合。我們成功的幫台灣第一個風景區做到了整個風景區的遊客碳排的數字。雖然說你一個遊客到虎頭埤，因為虎頭埤本身就是一個非常環保生態的地方，所以它的每一個遊客的平均的碳排量是0.3，雖然很小，可是如果今天剛剛就像局長講的，一個大企業到那邊辦家庭日，一個大企業到那邊辦整個 outing 踏青，可能一次來1000個，可能一次來2000個，那他就可以直接申請這個證書，他就可以直接放在他的範疇3。那員工旅遊的預算其實都有，那你到其他地方辦也是辦，到虎頭埤辦也是辦，那來虎頭埤辦，你就直接可以把你的永續報告的組織行為做個解決。台灣觀光創新協會理事長李奇岳表示，觀光業每年大約佔全台碳排量大約100%，而且還在持續增加當中。這屆台南的成果代表台灣觀光產業已經成功甲着國際來接軌，未來希望推廣到其他的縣市，甲着更較濟旅行社，讓綠色的旅遊成為新的主流。台南新聞林英根採訪報道。為台南認得的道的手工麵，靠着傳統製麵工法甲用料實在，佇地方累積未少老顧客。創業40檔的頭家道文秀，雖然對傳統麵打到即馬用力文青的風格，不過無變的是對手工做麵的堅持，嘛傳承着在地人的飲食滋味。走進製麵空間，老闆卓文手開始先用手工和麵，再經由機器反覆揉製、壓鹽、切條，看似簡單的工序，但其中包含滿滿的經驗累積。會依季節氣候，麵水比例有所不同，需要靠雙手感覺麵團的些微差異。卓文手表示，手工麵最重要的就是耐心與經驗，從麵粉比例、含水量到醒麵時間，都會直接影響麵條的 Q 彈與風味。嘿，生冷吼，伊個溫度受冰吼，迄時陣咧冰水咧做，咧做下，口感無共。依照迄天氣狀況做調整安尼。夏天的時候吼，就是要用冰水，嘿，都不能太冷。是會影響到什麼？口感好差個，你看這弄一連稠度，伊個溫度攏沒有溫度嘛。卓家手工麵堅持不添加防腐劑，製作完成後馬上新鮮販售，吸引不少家庭主婦與饕客前來。不少人一試成主顧，時時在訪，就是衝着這碗手工麵及滷味而來。Q 彈，很好吃，就不會軟爛就是了。他們家的滷味剛好，味道剛好，而且比別人的那個滷汁啊，還是它的味道就是跟人家不一樣。麵條啊是純手工製作的，所以吃起來跟外面的麵條會特別的 Q 彈有嚼勁這樣，而且他們的麻醬啊，對我來講會特別的
有香氣。老闆卓文守出身高雄內門，他的製麵手法是向一位大陸來台的盧姓老兵學習。當時每天3、4點起床學做麵，到現在40年過去，初心不變，希望將製麵功夫繼續傳承下去。退伍就去跟一個內門一個老的師傅，姓盧的師傅哈，外省人，早上3點半就去那邊，到他們家4點開始學習做麵，啊，後來就是做來台南仁德這裡落地了啊，就跟我的老婆2個人一起來打拼吶，就慢慢的一直做啊，做了40年的了哈，啊，小孩已經長大了啊，所以也已經老了啦啊。想把這個東西傳承下去啊，因為這種手工的東西畢竟很多時代在進步，很多都簡化了，可是我要保留那個傳統的那個東西啊。隨着年紀漸長，卓文守已將事業重心交棒子女，自己只是協助製麵與包餃子，一家人不分你我，同心經營。卓家3兄妹從小就在麵攤幫忙，其中2女兒卓佩宇目前擔任立委王定宇服務處主任，今年也將投入議員初選。他表示，在基層麵攤長大的他，會以煮好每一碗麵的心情，做好每一件選民服務。從小在麵店長大，那其實受到耳濡目染下，就是客人也會聊一些自己的人生經驗或者是社會經歷。那這些過程當中，讓佩宇能夠更了解基層需要的是什麼更能夠用心體會說怎麼樣把一個服務案件當成是自己的，用心的來對待來服務。卓家希望讓吃得安心、吃得習慣的味道留在仁德，也走進更多人的餐桌。在講求速度與便利的時代，卓仔手工麵的慢工細活，不只是一門生意，更是一份對地方與傳統的長久堅持。台南新聞張偉忠採訪報道。感謝收看1月9號中嘉台南電新聞，我是顧文傑，咱再會。投資型詐騙，你是否曾經在社群網站上看過一些關於輕鬆賺大錢的廣告？事實上，這類型的詐騙手法往往以快速致富作為賣點，吸引被害人上當，並以不真實的小額獲利，逐漸降低被害人警戒心，引誘被害人開始大量投資。等到被害人真的大量投資之後，隨即捲款而逃，千萬別上當啊！輕鬆致富多陷阱，腳踏實地最實在。濃煙是火場內的頭號殺手。我們用1:1打造居家的實驗屋，用2間房間來做對比的實驗，一間門是開着，一間關上門。如果已經看到濃煙，關好門，等待救援才是最安全的選擇。發現火災時，當你看到濃煙了，請盡速將房門關上。很棒，單框隨手關燈還不夠，換裝 LED 燈泡可以再省68照明用電。清潔濾網可以再省18冷氣用電。等下更多的電就可以看更久的卡通了嗎？不是為了留下更好的世界給你。爸，我愛你。我也愛你。哇，今天來的人還真多。我在現場拿吉他表演一下，來炒熱氣氛。這樣演奏別人的歌曲，不知道有沒有著作權的問題？沒問題，不用擔心哦。
只要符合著作權法第55條，非以盈利為目的，未對觀眾或聽眾直接或間接收取任何費用，未對表演人支付報酬3個要件，而且屬於非經常性、非例行性質特定活動，就可以在活動中表演，不需取得著作財產權人的授權哦。